怎么又穿一样的衣服？你说我穿一样衣服。在他身上看看你睡的多香，你选择新的迷茫，再选择新的方向，来自在你身上，当然全拿。
也经过点了痛，也经过一些爱过，才能记住坏的话，结局差不多伤。我给了你的心，只少不了的路程。不要放弃，是找日你笑着回家。对你笑着回家。最神奇的出生，却被你在下毒，还不值得疼。前面生命选择，懂不懂知情话？
谢谢主办的邀请呢，这个地方真的很赞，就是好逛又好买。大家如果买3C 或者是电脑，可以多来这边晃晃。然后希望你们今天玩得开心。我是贝手，我叫以诺，谢谢。来，2个朋友，大家好，晚安。最近那个台北呢，天气其实有点转凉。那不管怎么样，大家一定要这个多穿外套，要身体健康，好不？好，希望你们今天大家晚上玩得开心。我是吉他手，我是哲安，谢谢。陈以诺所说，以诺所说，常常我会来逛那个3C 展，对，就是对，然后这边那个上面啊，还救了我一命，就是那个硬碟坏掉了，有没有？维修，爽不然会拿到不见。对，然后很谢谢主办的邀请，然后有第一次听李先生的人吗？好，所以大家都听过吗？是哦，那就等一下大声唱喽。好，祝大家玩得开心，我是加州小 B， 谢谢。现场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鼓手易凡。这很开心可以在这边啊，因为这边我实在是太熟悉了，熟悉到在这边演出有点就是跟大家一样，就是平常我们如果有一些音乐上就是需要处理的问题，跟电脑有关的，都会在这边晃来晃去。那希望大家有空的时候都可以过来这边，可以找到很多的宝物。然后希望大家都可以喜欢我们今晚的演出。我们是米先生，谢谢。大家晚安，我是主唱3号，我们是米先生。很开心在这边看到大家，然后谢谢主办单位的邀请。我也是一直到刚刚我才知道，原来我的团员们对这一代这么的熟悉，这么的不陌生。那因为米先生在前阵子刚办完自己的小巨蛋的演唱会，然后接下来要去高雄嘛。对，谢谢大家帮我把票都买光光了，但是都是唱巨蛋，好像也没有唱过这种封街的，是不是？我们大家都那么熟悉，不如我们下次来考虑看看办一个封街演唱会。办封街演唱会好像蛮臭屁的哦。如果真的办了，再欢迎大家一起来玩，好不好？封街，我们就一路封到那个台北车站那边。不管要封多长，我们要决定于你们会不会唱我们的歌，好不好？第一次听云先生的朋友没关系，旁边可能会有人可以大声的唱给你听，都是浪漫海的。说
刚那首歌是我们去年底发的新专辑里面的歌，叫《都是浪漫派》，你们有听过吗？好，太好了。那因为呢，今天难得来参加封街的活动，我们跟大家拍照好不好？我们在台上好像会挡到大家，不然我们下去跟你们拍好不好？好，请有地方放吗？有哈，你有地方放吗？那你背着下去，哎，好，你也可以背，好，走，我们下来跟你们拍照来。哦，不好意思，你们是不好意思，没事，你们可以放着，也没关系，没事，哦，你好，你很棒，来，没事哦，那个名字可以留着，没关系的。超闹的。来哦，这边的朋友，你们 OK 吗？那我们站低一点点啊。好了，各位朋友，把手举高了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哦，动态的我们该做什么呢？就大家挥挥手就好了，好吗？好，谢谢动态老师，你没有给我任何的回应。但是没关系，静态老师在那个照片老师，我们左右两边也麻烦一下，好吧？照片老师，不好意思，麻烦你一下，因为他们也站在这里挺辛苦的。看他是不是昨天没有拍，就要拍回来。来，不好意思，这样会挡到你们。我站低一点点，好，来了，1、2、3。1、2、3，谢谢啊！还有那边老师，我们还有一边。我也拍太多，他要是关注我们。好，来啊，这边我们迅速好，要不然活动太长了啊。来了，各位朋友，准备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好，谢谢老师，辛苦你了。我们最后一张去台北车站那边拍的。好，然后今天很开心在这边遇到大家。刚刚那首是去年发的歌，接下来我要唱一首好像是约莫大概8年前发的歌。如果你们会唱，我们会很感动；不会唱没关系，我们还是会宽宏大量。我们试试看。因为这首歌要跟唱的部分很简单，如果你是第一次听的朋友啊，等一下就假装你也会，因为真的不难啊。要走到天空以上的世界，如果你也曾想象它的美，记得说 Hello， 对，就是那个英文的地方，在那个约好会面的地点，如果你先见到了它的美，听我说 Hello， 送给所有台北的朋友。我忘记还给你了，还是这次送我？是不是很过分？跟你要我自己的周边？没有完全再多难过一些。别给自己太多脆弱的时间，再多去浪费。谁还醒着就别急着睡，再给自己更多活着的纪念。如果看任何的记录下来青春的一面，别急着说再见。要走到天空以上的世界，如果你也曾想象它的美，记得说 Hello， 在那个约好会面的地点，如果你先见到了它的美，听我说 Hello， 谢谢你们。很棒，很简单哦。第一次听的朋友，你现在已经不是第一次听了，可以装作自己很熟喽。要大声的唱出来啊！说好的无限被妥协撕成只是，就在不透明，在过绕进的圈，没太大。
hello hello hello， 我们都到了会面的地点，天空的云只看见它的美，我会说 hello hello hello， 快点吧！真是开心，是不是会唱啊？要走到天空以上的世界，如果你也曾想象它的美，记得说 hello hello hello， 在那个约好会面的地点，如果你先见到了它的美，替我说 hello hello。谢谢台北的朋友，谢谢你们。熟悉这件事就是这样，遇见很多新朋友，你看我们一起唱首歌，我们就变老朋友了，是吧？这个俊廷的粉丝 OK 吗？成龙的粉丝，我们接下来也可以一起唱 Hello 咯。还有佳琪的是吗？接下来我们都是一家，他的 Max， 我知道啊，陈俊廷 OK， 我们接下来是好朋友了吧？你是俊廷的粉丝是吗？俊廷的粉丝，你会上 Hello 了吗？要走到天空以上的世界，如果你也曾想象它的美，记得说 hello hello。 好了，俊廷的粉丝我不逼你，但我们是好朋友。很开心在这边认识所有第一次见到明先生的人。现在我想请你手上如果有我们手灯的朋友，帮我把你们的手灯换成红色的好吗？没有手灯的朋友没有关系，把你的手机的手电筒打开来，让我看到所有在台北街头最漂亮的灯光好吗？这首歌送给所有在现场的朋友，是爱动物送给你们。在录影的朋友，那个手机的灯可以先打开来，它不影响你拍摄的。啊，这边的朋友，加油！你有开，不用担心，你有开，很棒，你很棒，做得很好。好了，小妹妹，你也是俊廷的粉丝吗？这边的朋友，赶着路回家，像不停的电话，生活为谁作画？有个人爱呀，为谁出头埋葬？听谁倾诉抒发？做事总想到他，对你爱着他。Hello。这样的他，不都是爱吗？为什么朋友一起唱啊？我是爱的他，我们都总会在这树边上，让真正爱你的人陪着你坚强，让天气毫无疑问的煎熬。
场，当天气毫无疑问的简单。爱呀，是爱的多么晚，是爱的多么晚。接下来这里，我想请所有在现场的朋友，所有在巴德路上的朋友，现在把你拿着灯的那只手借给我好吗？所有朋友，前面、左边、右边的朋友，现在往你的右手边开始摆动，准备了。